在北京有几百万北京本地人在5、6环外的郊区过着这样的生活，他们的日子不好不坏，谈不上多富裕，也谈不上多艰苦。虽然是正经的北京本地人，但平时管去朝阳、海淀、东西城都叫上北京，10几年都不一定去一次国博、北海这些景点，也不关心国际时事，不关心房价的现状和股市的涨跌，仿佛这一切都和他们没关系。和市区的老北京人过着完全不同的生活。夏天天热，一般都是在院子里吃饭。今天我们家吃炸酱面，先把院子里收拾干净，撒点水。北京本地人吃炸酱面一般都是自己和面，手切面条。今天我们家除了炸酱之外，再卸了点芝麻酱。芝麻酱拌面条也是北京人的一种吃法。听很多人说，现在如果能在自家院子里吃饭是一种奢侈。每次在院子里吃饭的时候，我都会想起小时候的时光。不得不说，现在的北京农村和小时候也发生了巨大的变化。首先便是邻里之间串门的少了。虽然住在一个胡同，我已经有10几年都没去过邻居家串门了。同村人之间互相去对方家里做客的现象也是极少了。在北京农村生活，虽然没有京城灯红酒绿的夜生活，但换来的是压力不大的生活和不太拥挤的交通。住院子是每一个北京农村人的标配。不知道这种和市区里住商品房的那种生活，您更喜欢哪一种呢？